俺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，自己的业自己背。我1967年属羊的，67年属羊的，我肾不好，现在在透析。你用不着讲，你只要告诉我，我都会帮你看到的。你不但腰子不好，你的腿关节都不好。对。你现在透析的是右面那个腰。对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我告诉你，你要特别注意，你的肾脏不好跟你打胎的孩子有关系，掉过孩子。是。两个小脚踩住你两边腰，两个小手拉住你的颈椎，所以你不但腰不好，你连颈椎也不好。对。我告诉你，你动不动就要扭伤的，而且经常会突然之间绊一跤摔下去，哎呦，骨头痛得不得了。这也没有。有摔过跤吗？没有。没有啊，他绊过你一次，你知道吗？2个半月前，厨房出来。有。鼓掌。自己的事情自己都不知道，还有我帮他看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这个人是很好，嘴不好，话太多，整天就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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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，少说点话，多念点经，明白吗？知道。我错了。我帮你看看你的肾脏啊，你说属什么？属羊。哦，哎呀，你这个肾脏不工作了，只有1/4、1/4工作。对。第一要消炎，第二要多喝水，医生可能会叫你换肾。对，我以前换过肾了。你现在赶快念经。你现在几岁啊？我是50岁，我念经有2-3年了。你不是2-3年，你早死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的小便非常不好。对。第一，你要多喝水，每天至少喝4L的水，不要吃咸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不要做很重的工作，好好念经。我希望你就像和尚一样了，不要再去打什么工了。如果家里还能维持，就基本维持，明白了吗？知道。你实在没有钱的话，你就到观音堂天天去吃，做义工算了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哎呦，你真的很苦哦！你生下来啊，爸爸妈妈就有很多事情发生。我讲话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家里你就等于像做家长一样照顾其他的几个兄弟姐妹。你呀、啊，你很苦啊，听得懂吗？是。哦，你的感情运也不是太好。你现在跟你家里这个夫妻的生活也不好哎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要叫你老公好好的喜欢你的话，你要好好每天念心经的，念给他，念给你自己，
你老公来了吗？今天来了。那就很好。帮你老公每天念七遍心经，十三遍大悲咒，你老公会对你越来越好。他人不坏，脾气不好，就喜欢发脾气，人很好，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不要去恨他，他很好的，他因为今天在这里，所以他很好的。好好帮他念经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自己把肾脏好好的养好，跟先生说，好吧？你说我不能做重的东西，因为你的肾脏不工作，所以你不能拿很重的东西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而且你还有一个问题，你要特别的当心，你的心脏经常胸闷气急。有时候有。还有我刚刚讲的关节不好，腰椎也不好，这腰啊经常酸呐。对。你两个耳朵啊要特别当心，你的两个耳朵有一个耳朵啊听不大清楚，所以有时候你先生跟你讲话，你总是说哎你说什么你说什么，听不见，听不清楚。知道了。我再讲一点好吧。记性越来越差。是。东西放在这里就忘记了，而且掉头发。有。你现在想把你这些事情全部弄好，听台长的话，每天四十九遍大悲咒。我都有四十九遍。能不能吃全素？吃了吃了。你们记住台长一句话，只要吃全素，每天念四十九遍大悲咒，然后不要做太大的坏事。太大的坏事就是小的嘛，就是有时候吹吹牛啊什么也就算了，那保证你不生癌症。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好了，台长告诉你，你记住了，你可能还会动一次手术，但是如果你现在静养养得好，用中医调理一下，你这个肝可以，这个肾脏可以恢复到一半以上，所以你就不一定再要换肾了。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把你家的钱也用了差不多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了。师父，我小房子有多少张？需要多少张？230张。我一共印了3000，大概。你昨天还吃过饭了，你明天吃不吃啦？我知道。放生多少鱼？3000条。3000条。好吗？好，我自己业自己背。感恩师父。